阿靖哥是要怎樣、大家好、希望大家支持我們。是天镜在火心跌雨线，回味醉，你昨晚着我梦似的幻，是爱情，是你说，从来无人将我踩足这沙子，竟然仍然现真对这幻影。振东唱歌吗？出生在广州的他选择给大家唱一首粤语歌，吉他伴奏就是海岛战士。17岁的樊振东和战士们年龄相仿，来自81队，也是一名军人。一开口，好几台相机和手机同时对准了他，可世界冠军还真不出这个。都会加班那些咯，晚黑啊或者啊训练完之后，平时休息啊自己都会多练一练咯，有啲咩不足会弥补一下咯。林高远亦都系国家队嘅队员，佢话每日除咗训练，仲系训练，因为佢哋都有一个目标。我每日4年一届系代表国家系所有项目比赛最高嘅荣誉，每个人我觉得只要打到国家队，无论系国家队、省队打乒乓球呢啲人个梦想都系参加奥运会为国争光。潘志和在之前也贏過你，這場球賽能夠贏到他對你來說有多重要呢？首先這場球賽、大家都發揮非常之好，之後可能上一次我輸了嘛，所以今次的話自己心態各方面我覺得準備得比較充分，之後然後在場上都調動非常好，所以說贏下這場比賽是非常之不容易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刘思文。其实我的广东话都仲可以嘅。因为我好细个就已经嚟咗广州。嗰阵时喺广州伟伦训练同埋翻学。好多谢嗰度嘅老师同埋教练，仲有我啲队友，多谢大家对我培养同埋关心。我有今日嘅成绩都系有好多都系大家嘅功劳。好久没说了，好像有点不太流利了。我说两句吧，给广州还有广东的朋友们说两句吧。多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会继续努力。